是药啊、是做丹药小的。我呢就也是消防员啦，但是我是一个懒惰的消防员。我是那个火烧到脚我才去救火的，就是这个 SCS system 呢，我用到可能是我 apply 到很快啦，所以可能出很多漏洞啦。是九月多上了，十月我就 apply 了。现在有几个 salesman 来找我写话的时候，喝茶的时候，他就跟我讲，哎，你的人好像全能战士这样子。我就是留意到有些地方他们是好像我们车厂 salesman 是 salesman， 修理的是修理的，这里的人卖了，那里的人讲装不到，因为他只是会卖，装的人又觉得很难装，就跟他讲装不到，所以问题出到很多，就是这样子哦。现在我的人就是我卖我装，我一直装装下我又卖，卖卖下我又装，装装下我又卖，所以就好像 Superman 一样，全部都会装会卖。所以这个是一个我看到很 powerful 的东西哦，对我们车厂啊，这个也是他们看到我，他讲你的人真的是火了，全部是人才了，你的人啊，这个我看到了。然后 sales 那边呢，就好像全部人讲生意跌啊这样呢，我是没有升到了，但是我是 keep 住在那边了，没有跌到。收发九月、十月这样子也是没有跌到了我的生意。如果没有观众会不会这样？会的，因为我已经看住六七八九的时候是这样子下出来的嘛。然后到十月的时候就是停住了，因为我看到还会再下了。其他同仁在吃吗？全部都在喊救命啊！啊，在我附近那些啦，都喊救命了啊！偷偷来上了，他不知道我来上的，真的啊！因为我跟他讲过一次。第一个课程的时候，我讲过，他就骂到我了，鬼的，那你可以听的，你听我讲更好了，我做了几十年，你跟我好好在店顾就好了啦，我做了几十年，你去问那些不会的人。但是我相信Sean老师，所以我偷偷我也要来。